时隔4个月后，彭亨州劳务基罗新村和星星花园又发生风灾，至少有20间住家的屋顶、新板和屋瓦被吹走，导致天花板漏水，全家家具被浸湿。当地村民指狂风是在昨天下午4点多开始吹袭，1小时内2度来袭。尽管只是短短5分钟，但是破坏力极强，许多住家的屋顶都被卷走，一些小贩营业的帐篷也被吹得东歪西倒。路面上处处布满了断裂的树枝残叶。不仅如此，劳务基罗华校教师宿舍和车棚屋顶被刮落，篱笆被倒塌的橡胶树压着，幸亏没有造成漏水或者是人命伤亡。华裔中年男子因为误会一名车主对着他开高灯挑衅，不仅上前理论以1敌3，动手掌过3人，还砸坏对方的手机，甚至放狠话说下回见一次打一次。这个闹剧是在10月14号下午6点左右，在吉隆坡文良港某公寓附近的泊车场发生。被打的华裔事主事后已经报警，他的女友随后在面子书上发文，以及上传事发视频，并指出当时因为下雨，天色昏暗，开的只是普通黄灯，不是高灯。其中一名友人更被掌过到嘴巴受伤，一行人中的2部手机被对方砸坏。旺沙马珠警区主任阿斯哈里警监受询时证实，警方接获事主的投报后，迅速逮捕有关动手打人的嫌犯，近日会将嫌犯提控上庭。一名上身赤裸、只是穿内裤的男子，手持铁锤，昨天闯入霹雳太平马当新村的一间印度庙，发飙并砸破庙内的一尊神像。期间，这个神庙的负责人曾经试图劝阻他，但是却被他推倒。霹雳州副总警长拿督阿斯兹今天透露，这个失常男子在尿液检验中被验出含有大麻成分，证实他在案发前曾经吸毒。23岁的巫裔嫌犯今天被警方带到太平法庭，申请延长扣留做进一步调查。